11月6号下午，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人民大会堂会见来华进行正式访问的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习近平指出，中澳两国应该顺应时代潮流，从两国共同利益出发，共同构建平等相待、求同存异、互利合作的中澳关系，推动中澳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不断向前发展。习近平指出，今年是惠特拉姆总理访华50周年，你这次访问可以说是承前启后、继往开来。在双方共同努力下，中澳两国恢复各领域交流走上了改善发展关系的正确道路。中澳同为亚太地区国家20国集团重要成员，两国没有历史恩怨纠葛，没有根本利益冲突，完全可以成为相互信任、相互成就的伙伴。中澳两国应该顺应时代潮流，从两国共同利益出发，共同构建平等相待、求同存异、互利合作的中澳关系，推动中澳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不断向前发展。这符合两国和两国人民的共同利益，符合地区国家的共同期待，也有利于国际社会更好应对世界百年变局带来的各种风险挑战。习近平强调，中澳要在和平共处中增进相互理解和信任，在互利合作中实现共同发展，充分发挥中澳自由贸易协定潜能，拓展气候变化、绿色经济等新兴领域合作，维护全球和区域自由贸易体系，为两国企业投资经营提供良好营商环境。中国在亚太地区不搞排他性小圈子，不搞集团政治，不搞阵营对抗。小圈子解决不了全球面临的大挑战，小集团适应不了当今世界的大变局。对那些把亚太地区搞乱的企图，我们一是要警惕，二是要反对。中方愿同澳方开展更多三方、多方合作，支持南太平洋国家增强发展韧性，应对气候变化等挑战，在开放包容中维护亚太地区和平稳定。阿尔巴尼斯表示，双方应该相互尊重、平等互利，保持沟通交流，增进理解与合作，实现互利共赢。中国人民同样有发展的权利。我对中国经济的前景始终持积极和乐观态度。澳中两国政治体制不同，有分歧很正常，但不应让分歧定义两国关系。澳中两国拥有广泛共同利益，对话合作才是正确选择。澳方坚持一个中国政策，愿同中方积极推进两国关系稳定发展，密切经贸往来，加强在清洁能源、气候变化等领域合作，为两国人民带来更多福祉。澳方愿同中方就南太平洋岛国论坛等地区事务加强沟通。阿尔巴尼斯此次访华恰逢澳大利亚前总理惠特拉姆访华50周年。11月6号，阿尔巴尼斯在社交媒体上发布了自己参观北京天坛的照片。他配文称，高夫惠特拉姆是首位访华的澳大利亚总理，自他访华已经过去50年。自从他当时来到北京天坛以来，已经发生许多变化，但不变的是，我们两国之间的接触依然重要。惠特拉姆与阿尔巴尼斯同属澳大利亚工党。1972年12月，刚刚出任总理的惠特拉姆促成了澳中建交。2022年6月，阿尔巴尼斯正式就任澳大利亚总理后，则开始推动澳中关系走出低谷，重新上路。11月5号，阿尔巴尼斯在第6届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上发言时，用成熟来形容澳中两国关系。阿尔巴尼斯说，自2015年底中澳自由贸易协定正式生效以来，双边货物和贸易服务额几乎翻了一番，越来越多的澳大利亚优质产品进入中国市场。他说，近年来中国经济增长引人注目，脱贫攻坚成就斐然。他领导的政府将继续推动与中国的合作，因为通过对话和合作来巩固两国关系，符合双方共同利益。随阿尔巴尼斯访华并出席进博会的澳贸易部长唐法瑞尔说，此次访问是为澳大利亚企业代言的机会，包括推动全面恢复澳大利亚对华出口。法瑞尔还说，参加今年进博会的澳大利亚参展商数量创历史新高，约有250家澳企将在会上展示澳大利亚世界一流的商品和服务。值得注意的是，5号当天正好是澳大利亚外长黄英贤的生日。11月6号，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在北京会见黄英贤时祝贺道：“能够在北京过生日，我想有它特殊的意义，说明你跟中国还是有缘分。”王毅还说，每次见面相互理解，促进改善中澳关系进程就向前迈进一步。
深圳卫视注意到，去年11月，国家主席习近平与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在印尼巴厘岛会晤，取得重要共识。此后，在元首外交引领下，两国持续呈现积极改善势头。自去年底澳外长黄英贤访华以来，中澳外交互动日益频繁。5月，澳大利亚贸易部长唐法瑞尔访华。8月4号，中国商务部发布公告，宣布终止对澳大利亚大麦历时3年多的双反。3周后，澳大利亚农林渔业部部长莫里瓦特兴奋地向媒体宣布，5.5万吨大麦已经被运往中国的港口。事实上，在经贸和人文领域，中澳也暖风频吹。10月，澳大利亚向中国返还4件流失文物艺术品与1件古生物化石。澳统计局的最新数据显示，截至今年7月，中国赴澳游客数量迅速上升，成为澳大利亚第2大国际游客来源地。澳大利亚总理办公室日前发声明称，中国是澳大利亚最大的贸易伙伴，与华贸易额约占澳大利亚贸易总额的1/3。根据中国官方数据显示，今年上半年中澳贸易额达1161.6亿美元，同比增长8.6%。值得一提的是，2022年中国企业进口的11亿吨铁矿石中有65%来自澳大利亚。去年，两国的双边贸易额约合人民币1.33万亿元，占澳对外贸易总额的28%。中澳经贸合作成果还有很多。以葡萄酒为例，中澳双方近期就世贸争端达成妥善解决共识，被澳方普遍视为利好，认为在华沉寂近3年的澳葡萄酒有望重新焕发光彩。国家主席习近平今天下午在人民大会堂会见来访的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特别强调小院高墙、脱钩锻炼或者去风险，本质上都是保护主义。那您对此有何心得体会呢？好的，主持人。那么这一次在人民大会堂的会见呢，意味着中澳关系正在最高层面在恢复交流，走上了改善和发展双边关系的正确的道路。因此呢，两国都对这次会见是高度重视的，做了相当充分的前期准备。外界呢也是对于此呢是高度关注。那么举个最直接的例子，根据新闻联播今天的报道，中国元首在会见一开始就向澳大利亚总理强调，今年呢是惠特拉姆总理访华50周年，你这一次访问可以说是承前启后，继往开来。而阿尔巴尼斯总理呢，今天上午还特别有一项承前启后的访问路线安排，那就是呢追随惠特拉姆总理50年前对华破冰之旅的脚步，对天坛回音壁进行了历史性的重走。那么澳大利亚总理他是在上海参加完了进博会的相关活动之后来京正式访问的。那么澳大利亚媒体也都注意到，在进博会的开幕式上，澳大利亚总理是国务院总理李强发表主旨讲话之后呢，首位获邀致辞的外国领导人。那么也可见中方对他的这个礼遇与重视。中国元首在会晤中指出，小院高墙、脱钩锻炼或者去风险，本质上呢都是保护主义，违背世界发展的规律。我想这呢道破了当前国际社会由美西方世界所掀起的一股强劲逆流的实质。正如中国元首所深刻剖析的，从本国优先的角度来看都是竞争，但是呢从命运与共的角度来看，那么就是机遇与合作。实际上，这样一种深刻而且清醒的认知判断，恰恰是基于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对于世界大势深刻变化与方向做出的正确的把握。也因此呢，中国元首对于中方不搞阵营对抗、不搞排他性小圈子的论述与强调，也正是基于这样一种价值判断的自然选择，格外令人信服。我认为，这也正是在百年未有之大变局下，在世界动荡变革期加速演进之际，中国式现代化给予世界带来的确定性。今天中方也公布了国务院副总理、中美贸易的中方牵头人何立峰8日起将访问美国的消息。这是中美双方为通往旧金山相向而行所共同努力的延续。那么，相信何立峰在访问美国期间，也会就此向美方做出坚定的重申。第6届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进入第2天。作为疫情后首次全面线下举行的进博会，吸引了145个国家、地区和国际组织参展。海外媒体纷纷发表评论，称赞进博会为全球发展提供机遇。随着中国进一步推动高水平对外开放，外界对于中国市场以及中国经济发展前景充满信心。
外媒高度评价国家主席习近平在贺信中强调的，中国将始终是世界发展的重要机遇，将坚定推进高水平开放，持续推动经济全球化朝着更加开放、包容、普惠、平衡、共赢的方向发展。日本 NHK 网站5号引述国务院总理李强的主旨演讲说，习近平主席专门向本届进博会致信，重申了中国推进高水平开放、推动构建开放型世界经济的坚定决心。韩国 YTN 电视台也表示，李强强调，中国将持续推进市场基于更大的开放，积极扩大进口，实现全国版和自贸试验区版跨境服务贸易负面清单，继续为世界创造巨大市场红利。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注意到，中方领导人多次强调了对外开放这一关键词。They talked a lot about opening up, China opening up to the world, more free trade, embracing free trade. He referred repeatedly to opening up, and he said that China would resolutely oppose unilateralism and protectionism. 不过，也有外媒引述欧盟中国商会的副会长戴开乐的言论炒作称，进博会是一场政治作秀，不是真正的商业和贸易活动。戴开乐声称，过去5年中国对欧洲的贸易顺差大幅度增长，但分析认为，戴开乐对于中欧贸易的看法并不全面客观。目前，中欧处于不同发展阶段，在全球产供链中的位置也并不相同。与此同时，欧洲目前力推所谓对华去风险，并不利于中欧之间贸易正常化发展，也不利于中欧贸易结构的平衡。实际上，本届进博会实现了新冠疫情后首次全面线下办展，289家世界500强和行业龙头企业，包括全球15大整车品牌、10大工业电器企业、10大医疗器械企业、3大矿业巨头、4大粮商、5大船运公司参展。接展展览面积达36.7万平方米，创历史新高。美国中小企业首次组团参展，非洲农产品专区首次设立，中小企业专场对接会首次举办。数据显示，有超过200家企业连续6年参会，其中欧莱雅、松下、阿斯利康等10几家企业还预定了明年的展位。深圳卫视特派记者在进博会现场也观察到，各方对于中国经济的评价普遍正面积极。我注意到，当前外界对于中国经济发展的前景存在一些杂音，但我在进博会的现场感受到的是各国企业对于中国市场的期待。他们高度评价中方推动高水平对外开放的决心。这些企业代表对我表示，中方能为世界各国带来更大的机遇，也相信中国作为世界经济复苏的稳定器和增长发动机的作用将进一步凸显。来自德国的西门子就是积极参与此次进博会的欧洲企业之一。过去5年间，西门子将全球先进的创新技术和产品带到进博会上，通过进博会播下种子。如今，这些产品已经在中国各行各业落地开花。中国市场的特点是一个是非常大，另外一个是客户呢接受新技术的这个态度呢会比较友好，速度呢也特别快，所以创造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土壤。这就促使着西门子能源和合作伙伴一起要做最好的产品。爱尔兰企业埃森哲公司大中华区法务及政府事务总裁高文胜也对深圳卫视记者强调了中国市场对埃森哲未来发展的重要意义。我们是始终把中国的市场当作我们非常重要的策略性的一个市场之一，所以我们刚才前面讲过，我们目前在华是第36个年头，那么我们也会持续的继续的扎根在我们中国这个市场，那么为我们中国的这个客户、合作伙伴跟政府继续的做我们应该做的贡献。进博会本身不仅是一个这个签约呀，不仅是一个这个促进贸易投资的一个平台，而且呢，把它作为一个推进全球贸易投资领域治理的一个平台，从顶层设计上去推进全球化，推进对外开放。这次进博会可以说也是这个本身提供了一个平台这个提供了一个助力去助推在务实层面上的贸易与投资的合作，都有助于这个后疫情时代这个全球化的这个推进，后疫情时代这个中国与世界的这个联通的这个增进。再来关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的中东之行。土耳其是布林肯此次中东之行的最后一站，却遭到埃尔多安总统避而不见。访问期间，数百名土耳其民众在美军基地附近示威游行，抗议美国政府支持以色列。此前，布林肯在未经宣布的情况下短暂访问伊拉克，他点名伊朗不要轻举妄动。外界注意到，就在布林肯访问伊拉克当天，美国中央司令部罕见对外透露，一艘俄亥俄级潜艇已抵达中东地区，震慑意味浓厚。
当地时间11月5号，布林肯前往伊拉克。这一未经宣布的访问行程是此次中东之行的重要一站。期间，布林肯在巴格达同伊拉克总理苏达尼会晤了1个多小时。会晤后，布林肯对记者表示，两人重点讨论了确保当前巴以冲突不会蔓延至更广泛的地区。Job number one for me is to ensure the security of our people, and so I got an update on everything we're doing to make sure that our personnel are safe and secure. In addition, I had a good, productive, candid meeting with Prime Minister al-Sudani. 随后，布林肯还访问了美国驻伊拉克大使馆，听取了有关美国设施在当地面临威胁的安全简报。巴以冲突升级以来，驻扎在伊拉克和叙利亚的多个美军基地已多次遭遇无人机和火箭弹袭击。伊拉克民兵武装伊斯兰抵抗组织宣布对部分事件负责。由于安全威胁增加，美国已命令部分驻伊拉克使领馆的工作人员撤离。It was very important to send a very clear message to anyone who might seek to take advantage of the conflict in Gaza to threaten our personnel here or anywhere else in the region. Don't do it. I made very clear that the attacks, the threats coming from militia that are aligned with Iran are totally unacceptable, and we will take every necessary step to protect our people. 目前，美国官员一再警告其他各方不要卷入巴以冲突，并直接点名伊朗，称其支持的代理组织扩大了针对驻伊拉克和叙利亚美军的袭击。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爆料，除了布林肯之外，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伯恩斯也正在访问中东数个国家，在那里会见多个情报部门的同行和国家领导人。据悉，伯恩斯此行的目的就是加强情报合作共享，特别是在反恐和安全等领域。另据美国媒体报道，5号，美国中央司令部在社交媒体平台发布消息称，一艘俄亥俄级核潜艇已驻扎在伊朗附近。俄亥俄级核潜艇是美国海军核威慑的核心组成部分，其动向或部署均属于最高军事机密。观察指出，美军主动向外界发布核潜艇的情况，再加上此前已经部署的2个航母编队，震慑意味浓厚。本轮巴以冲突爆发后，美国迅速向以色列提供军事支持，并接连在中东地区加强军事活动。一系列举动遭到中东多国及国际社会批评。结束了伊拉克行程后，布林肯前往本次中东之行的最后一站土耳其，迎接他的却是当地民众的抗议声浪。在土耳其首都安卡拉，大批民众聚集在美国驻土耳其大使馆外，抗议布林肯访安卡拉。从各地赶来的示威者手持土耳其和巴勒斯坦国旗，高呼反美反以口号，要求美国停止支持以色列。示威者还抗议以色列对加沙地带持续轰炸，呼吁在加沙地带实现停火。与此同时，数百名土耳其民众在土东南部的美军伊吉尔利克空军基地附近举行示威活动，反对美国对以色列的政策。据悉，该基地驻扎有美军驻欧空军第39联队，还部署有北约反导预警系统。布林肯原计划在安卡拉会晤土耳其官员，向土耳其方面强调保护以色列和加沙地带平民生命的重要性，以及向加沙平民持续提供人道主义援助的必要性。不过，据法新社报道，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在布林肯抵达前表示，他将于6号按计划前往国内东北部地区的埃德尔村，因此不会与到访的布林肯见面。埃尔多安避而不见后，当地时间11月6号，土耳其外交部长菲丹在安卡拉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举行会晤。事实上，土耳其外交部已于11月4号发表声明称，鉴于以色列持续袭击平民，加沙地带正面临人道主义危机，而以色列拒绝停火呼吁，并导致人道主义救援物资运送困难，土耳其决定召回该国驻以色列大使以进行磋商。到目前为止，对以色列批评最厉害的就是伊朗和土耳其在主权国家里。首先，在事件性质的认定上，美国和以色列都认为哈马斯是恐怖主义，哈马斯10月7号对以色列的袭击是恐怖行为，以色列有一切权利来自卫，这跟土耳其的立场是差别很大的。那么在战争的问题上，美国和以色列都是坚决反对立刻停火，反对持久的停火，所以他们矛盾是很大的。布林肯结束了中东之行后，将于8号到9号对韩国进行访问。这是自去年5月尹锡悦上台后，布林肯首次访韩。有观察指出，布林肯月内第2次访问中东，巴以局势已经发生巨大变化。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不仅当面拒绝了布林肯的暂时停火主张，阿拉伯国家同样对美国表达了不满。مواقف عربية وأمريكية
متباينة فيما يتعلق بما يجب فعله فوريا لإنهاء هذه الكارثة. القتل يجب أن يتوقف، جرائم الحرب يجب أن تتوقف، تحصين إسرائيل من القانون الدولي أيضا يجب أن ينتهي。巴以冲突以来，美国不仅拉偏架，还多次阻挠联合国安理会通过有关巴以局势的决议草案。美国的巴以政策不仅激起国际社会不满，也在美国国内引发一片反对声。一项盖洛普的最新民调显示，接近70%的美国选民认为美国应该推动停火。拜登在民主党选民中的支持率在1个月内下降了11个百分点。实际上，从10月7号到今天，拜登在民主党内的民意支持率掉了10个百分点，现在掉到75%了，是拜登任总统以来在本党内支持率最低的，并且未来一段时期，加沙地面上冲突不断扩大，人道主义灾难继续加强的情况下，民主党内对拜登现在的政策的反对声音还会进一步上涨。最近就有一批参议员给拜登写信，要求美国对以色列施加更大的压力。近日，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在多个场合谈及巴以冲突，奥巴马谴责了哈马斯，但同时也对加沙的无辜平民表示同情。在3号的一场论坛上，奥巴马表示，所有这一切都是在以色列和巴勒斯坦几十年来未能实现持久和平的背景下发生的。如果想解决问题，就必须了解全部真相。And all of this is taking place against the backdrop of decades of failure to achieve a durable peace for both Israelis and Palestinians, one that is based on genuine security for Israel, a recognition of its right to exist, and a peace that is based on an end of the occupation and the creation of a viable state and self-determination for the Palestinian people. 我们看到11月5号重返中东斡旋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继到访约旦河西岸之后，又突然到访了伊拉克。那您认为布林肯此举的目的何在呢？我注意到有评论认为，布林肯再次中东之行的目的，主要是为了防止以色列与哈马斯之间的冲突扩大为第6次中东战争，甚至是诱发第3次世界大战。对于这个看法，我不太认同。我认为，从当前已经显现出来的种种迹象可以看出，这场巴以冲突扩大为第6次中东战争与第3次世界大战的可能性几乎不存在。首先，前面5次中东战争主要是逊尼派阿拉伯国家团结起来围攻以色列，但是在新一轮的巴以冲突发生之后，在前面5次中东战争中吃尽了苦头的阿拉伯国家，已经没有任何一个敢于站出来向以色列宣战，更不要说再次组成阿拉伯联军了。那么其次，当前敢于站出来力挺哈马斯的国家，已经变成了以伊朗为首的、以伊拉克、叙利亚为根班的所谓新月地带国家。但是出于自身国内政局的稳定，尤其是在美国商航母军事压力下，其对哈马斯的支持也仅限于政治和外交上的强硬表态。至于受伊朗暗中支持的黎巴嫩真主党、也门胡塞武装等组织，他们虽然象征性地发射了几枚火箭弹来策应哈马斯，但是鉴于自身实力不够，压根就不足以挑起第6次中东战争。至于第3次世界大战，只要深陷俄乌战事的俄罗斯没有实质性的动作，那就更加不用提了。既然不是为了阻止第6次中东战争的爆发，那您认为布林肯再次紧急走访一系列中东国家背后的目的究竟又是什么呢？我认为布林肯这次访问中东的目的，主要是为美国进行国际政治、外交与道义上的紧急公关。由于一意孤行支持以色列采取地面军事行动消灭哈马斯的缘故，当前的美国正面临着自建国以来极其罕见的国际政治、外交与道义上的孤立状态。它主要体现在：第一，从全球范围来讲，跟在俄乌冲突问题上，全世界有140多国家跟在美国后面投票呼吁俄罗斯从乌克兰撤军相反。在巴以冲突问题上，有超过120多个国家在联合国大会上支持立即进行人道主义休战。跟在美国后面投反对票的国家只有区区14个。第二，原来美国主导的中东秩序的核心是团结广大逊尼派国家，
对抗以伊朗为首的什叶派国家。但是在巴以冲突发生之后，中东地区几乎所有的伊斯兰国家都跟美国唱起了反调，要求美国力压以色列撤军停火。第三，近年来拜登政府在全球范围内主动挑起的意识形态新冷战的特征，就是团结所有广泛意义上的西方国家，尤其是团结欧盟，来跟中俄等大国搞阵营对抗。然而，在巴以冲突爆发之后，不仅美国在欧洲以外的许多盟友拒绝紧跟美国的步伐，甚至是欧洲内部也出现了人心散了、队伍不好带了的新情况。法国、西班牙等国家公开反对美国的主张，就连英国也开始跟美国保持距离了。而在我看来，拜登政府之所以在巴以冲突问题上敢于冒天下之大不韪，主要还是受到了国内政治的制约。因为美国国内的犹太人对于2024年总统大选的作用不容小觑。假如拜登在支持以色列问题上表现得软弱了，那无疑就是在给特朗普送票。那在您看来，布林肯的这次中东之行又会对接下来的以色列在加沙地带的军事行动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我认为巴以军事冲突发展到现在这种状况，显然既超出了国际社会的预料，同时也超出了哈马斯的预料。首先，原本哈马斯认为，跟过往历次冲突一样，这次巴以之间的新一轮军事冲突也会以哈马斯偷袭、以色列报复、国际社会调停、双方停火的方式来结束。然而，让哈马斯没有想到的是，这次以色列居然下定了不消灭哈马斯、绝不停火的决心。但是，令哈马斯没有想到的是，这个做法反而是在给以色列剃刀子。解救被绑架人质，反而成为了以色列军队不惜一切代价发动地面战争的最佳借口，甚至连美军特种部队都有可能参与到战争当中。那么，面对这场实力完全不对等的战争，以及因此而导致的大规模人道主义灾难，当前国际社会已经掀起了一股强烈的反战情绪，几乎所有的伊斯兰国家都在异口同声地向美国施压，要求停火。而顶不住压力的美国也终于做出了有限度的让步，已经向以色列发出了基于人道主义而暂时停战的要求。而以色列不仅坚决拒绝了国际社会的要求，甚至也拒绝了美国的临时停火要求。很显然，已经杀红了眼，并取得了初步战果，也就是已经把加沙地带一分为二，甚至是包围了加沙城的以色列军队，想要一不做二不休，以更快的速度以及更大的规模的地面军事行动，尽快实现自己的军事目标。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为了摆脱当前的困境，尤其是为了避免巴勒斯坦人民的生灵涂炭，哈马斯比较现实的选择就是立即无条件释放人质，以进一步消除以军地面攻击行动的借口，同时为国际社会的斡旋提供更为充足的理由。5号，新加坡总理李显龙在行动党大会上正式宣布，将在明年交棒副总理兼财政部长黄循财，并由其率领行动党出征下届大选。领导新加坡近20年的李显龙能否顺利进行权力交接，备受关注。另外，随着国际地缘政治局势持续升温，新加坡长期以来奉行的平衡外交策略受到空前挑战。黄循财将带领新加坡走向何处？来看报道。I intend to hand over to DPM Lawrence before the next general election. 李显龙在致辞中称，由于新冠疫情，自己未能如愿于70岁生日前交棒，但或许可以在行动党70岁生日前交棒。他还表示，对黄循财以及第4代领导人团队充满信心。交棒之后，自己将遵照黄循财的调遣，尽力帮助其和其团队赢得下届全国大选。Lawrence has told me that he is ready. I have full confidence in Lawrence and his team, and there's no reason to delay the political transition. 致辞最后，李显龙在提及自己有幸在成年后一生为国服务时，一度哽咽说不出话，现场随即回以热烈掌声。It has been my great fortune
It has been my great fortune and honor to have served the country. 李显龙1952年出生于新加坡，祖籍中国广东省梅州市大埔县。作为新加坡国父李光耀的长子，李显龙1984年步入新加坡政坛，历任国防部政务部长、全国经济委员会主席、贸工部长，先后兼任国防部第2部长、金融管理局主席和财政部长。1990年担任副总理，在2004年接任吴作栋，成为新加坡第3代领导人，并连任至今。值得一提的是，主政近20年来，李显龙曾多次正式访华，两国关系始终保持良好发展势头。其中，在2017年“一带一路”高峰论坛期间，中新签署“一带一路”建设合作谅解备忘录。多年来，在两国的共同努力下，中新“一带一路”合作已取得丰硕成果。此外，李显龙多次就中美关系和台海局势表态。今年4月，他在新加坡国会参加政府施政方针辩论时表示，中国大陆将台湾视为最重要的课题，一个中国原则是北京最红的一道红线。今年10月，李显龙在亚洲前瞻峰会2023上呼吁各国不要把一个中国的问题看成所谓民主与专制的对垒，为当时的中美紧张关系起到一定降温作用。其实新加坡的这个平衡的这种功力也是非常可取的。那么尤其在这种所谓中美这种大国之间来讲，它的这种平衡的艺术可以讲玩到淋漓尽致。李显龙这20年期间到了后半期以后，李显龙总理基本上是从偏向美国为主的，逐渐走向了一个比较中立，甚至有一点代表着东协，而且有一点倾向中国的这个角度。在这种微调的过程之中，其实新加坡是走得非常有艺术化这一点我觉得新加坡是一个这种小国外交强势外交的一个代表作。根据新加坡宪法条例，下一次国会大选最迟将于2025年11月举行。外界普遍认为，如果不出意外，行动党将赢得大选。现年50岁的黄循财将有望成为新加坡首位出生在建国后的国家领导人。目前，行动党还未确定具体的交接方案，但值得注意的是，行动党在今年以来深陷多项政治丑闻。今年6月，内政部长兼律政部长尚木根和外交部长维文因长租黑白屋豪宅引发争议。7月，交通部长易华仁因涉嫌贪腐和利益冲突被逮捕。紧随其后的是国会议长陈川仁和行动党议员钟丽慧因婚外情退党并辞去议席。外界有分析指出，执政党连爆丑闻已引发新加坡民众的担忧，因此下届大选仍存在一定不确定性。对此，黄循财曾表示，行动党或许赢得了1959年以来的每一场大选，但仍可能输掉下一次大选。黄循财1972年出生在新加坡，祖籍中国海南。在新加坡本地完成基础教育后，他获得奖学金赴美留学。1997年，在获得密歇根大学安娜堡分校经济学硕士后归国，进入新加坡贸工部任公务员，此后任职财政部、卫生部等多个部门。去年4月，黄循财正式获推举为第4代领导班子领军人物，之后迅速在政府和党内承担起更重的责任。同年6月升任副总理，11月再出任行动党副秘书长。一直以来，新加坡的财政部长几乎是本国最为重要的部长岗位。与李显龙同为财政部长出身的黄循财，因在新加坡抗疫中的表现而被百姓熟知。舆论普遍评价其性格稳重且亲和力较强，尤其具有经济学背景。在近年国际经济形势遭遇挑战的背景下，将更有希望带领新加坡走上经济快车道。也有观察指出，在国际地缘政治局势持续升温的背景下，新加坡经济上靠中国，安全上靠美国的平衡战略将越来越难以保持平衡。一方面，新加坡作为美国在东南亚的重要盟友，张仪基地是美国东南亚重要的军事前哨；另一方面，2013年起，中国已连续9年成为新加坡最大贸易伙伴，新加坡则连续9年成为中国最大新增投资来源国。财政部长出身的黄循财相对缺乏处理外交事务的经验，上任后如何确立新加坡的外交战略，将是黄循财所领军的新加坡第4代领导团队所面对的重要课题。他是怎么样要在中美之间取得一个平衡点？是不是能够像以前李光耀先生、李显龙先生这么样的玩得顺风顺水？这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去观。
日本首相岸田文雄5号在马来西亚与该国总理安瓦尔举行会谈，双方确认加强安全领域的合作，包括促进外交和防务部门之间的对话。值得注意的是，这是岸田就任首相以来首次访问马来西亚。此前，岸田还对菲律宾进行了访问，并确定根据政府安全保障能力强化支援及 OSA 机制向菲提供防卫装备。日本舆论普遍认为，岸田访问两国主要的目的之一，就是为了围堵中国。此外，还想挽救其岌岌可危的支持率。11月5号，马来西亚总理安瓦尔在官邸与到访的岸田文雄举行会晤。马方参与双边会谈的部长有经济部长拉菲兹、投资、贸易及工业部长扎夫鲁、外交部长赞比里、通信及数码部长法米等人。两国就贸易与投资、教育、国防、环境与能源安全、资讯与通讯等领域的双边关系展开讨论。据日本广播协会网站5号报道，会谈持续了约2个小时。据马来西亚星报报道，安瓦尔在与岸田的会谈中表示，日本应该继续就福岛核污染水排海问题听取地区各方意见。安瓦尔说，鉴于日本此行为的跨区域影响，他希望日本继续关注马来西亚和其他区域国家就此问题提出的观点、建议和关切。但深圳卫视注意到，马来西亚政府的这一观点被日本媒体在报道时弱化了。安瓦尔和岸田文雄还就巴以冲突等区域和国际议题交换意见。一直以来，安瓦尔和马来西亚政府均高调支持巴勒斯坦，并反对以色列方面针对加沙地带不成比例的军事行动。安瓦尔表示，加沙的损失相当于当年的广岛，并表示希望在停火和人道主义援助方面深化合作。而日本在巴以冲突中则尽量保持相对中立，不得罪美国和阿拉伯国家。值得注意的是，会谈中两国首脑确认将推动双方外交和防务部门之间的对话，开展海上安全机构之间的联合演习，并对落实日本 OSA 机制加速协调，以实现日方为友军提供防卫装备。尽管这一动作被普遍解读为针对中国，但据外界观察，马来西亚媒体在相关报道中却很少提及 OSA 与中国。日本今年4月创设的支援友军的政府安全保障能力强化支援及 OSA 机制，按照日本的设计， OSA 旨在向所谓志同道合国家的武装部队提供防卫装备。有评论指出， OSA 与日本外交之前一直推动的政府开发援助的 ODA 虽然只有一个字母的差别，但性质变了，从带有为二战赎罪性质应用于扶持对象国民增进经贸往来的 ODA 到军事色彩浓厚的 OSA， 意味着日本外交甚至日本的国家性质跨过了一道由日本和平宪法设置的门槛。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副教授古贺庆分析称，虽然马日关系良好，但东京认为吉隆坡有时过于倾向于中国。东京寻求加强与吉隆坡的安全关系，是为了防止马来西亚过度倾向中国。多家日媒透露，向来重视对华合作的马来西亚对 OSA 机制保持了一定的警惕。还有消息称，双方的讨论进展缓慢。而在访问马来西亚之前，岸田文雄于3号率先到访菲律宾。岸田文雄就任首相以来首次访问马来西亚和菲律宾，和往届日本首相出访多着力于推动经济外交不同，岸田此访重点在于加强与菲马的防务安保合作。日菲双方就日本政府在 OSA 机制下向菲提供海岸监视雷达等达成一致，并同意推动互惠准入协定谈判。日本政府高官透露，日本将向菲律宾提供的5套固定式海岸监视雷达设在5处沿海地点。据称，菲律宾海军计划将其用于海岸监视，而这也是日本首次应用 OSA 来向菲律宾提供设备。当然，从菲律宾和马来西亚的反应来看，其实也是存在着明显的温差，尤其是围绕南海问题。那么在马来西亚呢，在总体来说调门比较低，马来西亚方面的反应也比较低调。在日本媒体的语境当中啊，岸田此访就是为了牵制中国，但从实际情况来看，由于当前中马关系发展比较良好，那么日方在南海问题上涉华的问题上想要来拉拢马来西亚对抗中国啊，其实这个目的并没有达到。马来西亚在涉华议题上还是总体是非常顾忌的。2023年是日本与东盟建立合作关系50周年，日本政府将于12月在东京举行日本东盟特别首脑会议。不过，岸田文雄本次外访也无法挽救节节下滑的支持率。据日本 TBS 新闻网6号报道，最新的民调显示，岸田内阁的支持率仅为29.1%，较上一次调查大跌10.5个百分点，创下其上任以来的新低。另一方面，不支持率高达68.4%，较前次调查大幅上涨10.6%。
报道称，此次岸田内阁支持率大跌的原因，主要是其经济政策引发民众不满。11月2号，日本内阁通过了一项大规模经济刺激计划，拟投入超17万亿日元以应对通货膨胀。不过，在此次民调中，仅有18%的受访者表示对这一经济刺激计划表示支持，不支持的比例则高达72%。在日本政坛，内阁支持率低于30%被舆论视为进入危险水域，若进一步跌破20%，就被视为陷入下台水域。日本政府和自民党内人士担忧岸田内阁已进入危险水域，不安情绪正在持续蔓延。继续关注巴以局势，当地时间5号，以色列一部长放出有可能选择向加沙地带投放核弹的言论，引发国际社会强烈反弹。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随后迅速发声驳斥，并宣布无限期暂停其参加内阁会议的资格。但另一方面，在国际社会的积极斡旋和强烈呼吁下，以方仍无意停火止战。以国防军发言人5号称，以军已全面包围加沙城，将提供4小时窗口期，供加沙平民按照指定路线向南撤离。但巴勒斯坦总统府发言人称，不会允许加沙地带巴勒斯坦人被强制迁移。以色列国土报称，以色列遗产部部长埃利亚胡5号在接受当地电台采访时称，他对以色列在巴勒斯坦领土上展开报复的规模并不满意。当被问及是否支持向加沙投放某种原子弹，他则表示这是一个选项。该言论迅速受到各方严厉批评，有声音要求将该部长免职，并惊动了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办公室随即在5号上午发布声明，驳斥了埃利亚胡的核言论，并宣布无限期暂停其参加内阁会议的资格。国际社会的反弹也十分强烈。据英国中东之眼网站报道，沙特阿拉伯以最强烈的措辞谴责埃利亚胡，称此类言论表明残暴和极端主义正在以色列政府成员中蔓延。埃利亚胡后来则在社交媒体上辩解称，自己的说法只是一个比喻。说核打击这种声音在以色列是很小的，所以至少以色列绝大多数政客老百姓是不同意的。但是同时我们也应该看到，以色列目前是肯定不会停火的，因为它的战略目标和战略规划是很明确的，就是要全面的消灭哈马斯，摧毁哈马斯在加沙的政权。现在以色列已经濒临加沙城的城下了，在这种情况下，它是不可能停火的。未来一段时间，它肯定是会对加沙城进行全面的占领，并且在加沙城里边逐门逐户的来寻找哈马斯人员的，所以战争肯定是会进一步扩大的。以色列一部长不排除对加沙地带动用所谓核弹选项的言论，让全世界哗然。以方也已展开紧急灭火行动。那您对此如何看呢？针对巴以冲突，《纽约时报》上周末有一篇观察报道，它的标题声称说冲突正在引发一场舆论世界大战，所谓 a worldwide war of words。我之前在节目中也曾经评论，以色列在加沙地面战之外，也在全球范围内引发猛烈的外交战、舆论战。所以我认为以方这位部长的涉核表态，无异于又在引爆一枚超级震撼弹。世界舆论大战的主战场已经被炸成了废墟焦土。英国路透社昨天爆料说，核武选项说的始作俑者埃利亚胡，他是位边缘的部长，他并不接近以色列的权力核心，他及其所在的极右翼的少数派政党的党首，他们都并没有进入到以色列的战时内阁。甚至按照国际情报界的分析认定，埃利亚胡他因为内塔尼亚胡组建多党联合政府，他才得以入阁。他及其所在的政党未必掌握着以色列核武库的关键信息，更不要提动用大杀器的权利了。没错，以方已经对所谓的核弹选项说在紧急灭火。总理内塔尼亚胡已经做出所谓的整肃行动，暂停他的参加内阁会议的资格。内塔尼亚胡的办公室也在澄清说，所谓核弹选项说并不是基于以色列的战略现实。当事人眼见风波闹大之后，昨天也在社交媒体上发帖改口反言，说自己的涉核言论是在打比方。但是我个人认为，内塔尼亚胡的所谓肃纪行动明显是在高举轻放，并没有将当事人及时解职。那么这一事态它的严重性就在于，不但阿拉伯世界反应强烈，甚至在以色列国内，尤其是那些个以色列被掳走人质的他们的后援机构，也在发布声明，指责他的说法鲁莽而且残忍。
那么在您看来，核弹选项说到底严重在哪里呢？ In war, you pay a price. 战争就要付出代价。那么这是艾利亚胡他在以色列的电台访谈中的一句说法。那么他的言下之意，以方200多位被掳走的可能涉及到多国国籍的人质，他们呢不排除会成为战争代价，这是可以承受的。这也正是以色列人质的家属及其后援组织对此感到极度愤慨的原因所在。但是呢，必须要在这里强调指出，200多名人质，他们的命是命。200多万加沙民众的命也是命。在我看来，以方部长所谓核弹选项说，它的更大危害与严重冲击，恰恰是在这几个层面来展开的。首先，这是对国际涉核武共同立场与底线的严重挑战。核战争打不赢也打不得，这是中国元首的强力主张，也是国际社会涉核武的最大公约数，是关乎地球所有人共同安全的最大的利益所在。那么其次，这一说法也再度释放了以色列核能力的相关信息。众所周知，以色列至今从没有公开承认本国拥核，但是呢，国际情报界甚至已经有预估说，以色列拥有的核弹头数现在呢可能不下100枚。30多年前，以色列核物理学家瓦努努从迪莫拉核基地带出的绝密材料登上了英国《星期日泰晤士报》的头版，也让全世界大吃一惊。爆料者瓦鲁鲁为此付出了惨重的代价，从海外被以色列特工抓回国内，做了18年的大牢。最后啊，在以色列的战争状态之下，再有部长级的官员触动核武禁忌，以色列最大的盟友美国到底是持什么立场呢？为什么不及时谴责呢？美国五角大楼的军力报告不是关切所谓的核武威胁吗？这难道不是真真切切的高危事态？值得注意的是，就在今天，中美代表将会在华盛顿举行军控磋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一在外交部记者会上就介绍说，中美将会就国际军控条约、履约、防扩散等等广泛议题进行对话交流。相信中方代表也会在这次磋商中就此呢提出严正关切。